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233网校的徐老师。接下来就由我和你们一起来学习一年级的数学知识。首先，我们来一起学一学数一数吧。开学了，我们一起走进美丽的校园看一看。在校园里面，你都看到了什么？请你仔细观察。有的小朋友回答说，我看到了一面漂亮的红旗，还看到了一位非常漂亮的老师，还看到了一个非常圆滚滚的足球，还看到了一栋漂亮的教学楼。像这样一些事物，我们可以用数字一来表示。我们接着往下观察，还看到了两根杠杆，那我们也可以用数字二来表示。我们接着往下看，还看到了三条小板凳，我们也可以用对应的数字三来表示。四个垃圾桶，我们可以用数字四来表示。五朵红花，我们可以用数字五来表示。像刚刚我们的数一数，回顾看一看，我们数了数量分别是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的事物。接下来我们用新的方法继续往后数，这里有多少盆花，一起数一数吧。一盆花，两盆花，三盆花，四盆花，五盆花，六盆花。六盆花，我们也可以用对应的数字六来表示。好，有了这样一个标记号的办法，我们继续往后面数更大的事物。小白鸽飞呀飞，一起来数一数。一只白鸽，两只白鸽，三只白鸽，四只白鸽，五只白鸽，六只白鸽，七只白鸽。七只白鸽，我们可以用数字七来表示。好，继续。小树苗数一数有几棵，一起来伸出手指指一指。一棵，两棵，三棵，四棵，五棵，六棵，七棵，八棵。八棵小树，我们可以用数字八来表示。好了，再继续。小朋友正在开心地玩游戏呢，这里总共有多少个小朋友？数一数吧，伸出手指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，九个小朋友，我们可以用数字九来表示。最后一个，再接着数一数，这些小朋友在和气球快乐地玩耍，那这里又有多少个小朋友呢？我们一起来数一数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十个小朋友在玩耍，那么我们可以用数字十来表示。我们用新的办法来数了六到十这几个数，回顾看一看。六盆花，七只白鸽，八棵树，九个小朋友，十个小朋友。我们把这些数一起来读一读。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来，结合前面所学，我们一起看一看。从刚刚的校园里面，我们数了数量多少的事物呢？我们一起把我们数的大声的来读一遍吧。一面红旗，两根杠杆，三个板凳，四个垃圾桶，五朵花，六盆花，七只白鸽，八棵树，九个小朋友，十个小朋友。你能够用这些事物来数出对应的数量吗？好，有了之前的这个经验积累，接下来我们来实战演练一下。漂亮的点字图，不同的事物，还有我们调皮的数字宝宝。
我们来帮它们对应的找朋友吧。先看上面，再看下面。从左边看起，一共有几个点子图？伸出手指，一起来数一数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六个点子图。那么我们可以用数字几来表示它的数量吗？小朋友，你想到了吗？请伸出手指帮他找到对应的好朋友吧。你找对了吗？找对了，给自己竖起一个大拇指吧。继续。中间，这里有几个点子图，数一数。一、二、三，三个点子图。那么我们可以用数字几来表示它的数量。小朋友，伸出手再帮他找一找吧。找对了吗？找对了，真了不起。继续。这边又有多少个点子图呢？又应该用哪一个数字来表示呢？数一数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。那么我们可以用数字九来表示。我们接着找下面。左边一只小猫跑过来，我们可以用数字一来表示。可口的水蜜桃，我们可以用数字几来表示？数一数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我们可以用数字八来表示它的数量。最后一个，我们一起看，有几个气球？数一数。布兰发现，我们数完之后，这里一共有五个气球，我们可以用对应的数字五来表示。这里你都帮他找到对应的好朋友了吗？找到了，请你给自己竖起两个大拇指吧。接着我们继续往下看数，画圈圈。数字四，你能用圈圈来表示它的数量吗？再次伸出手指，一起来圈一圈。准备。一个圈，两个圈，三个圈，最后四个圈。用四个圈圈可以表示出数字四。那数字七呢？我们一起来。一个圈，两个圈，三个圈，四个圈，五个圈，六个圈，七个圈。七个圈圈也可以用数字七来表示。你会了吗？我们继续往下。这一些柠檬真可口，请问有几个？可以用数字几来表示它的数量？数一数。一、二、三。那么我们可以用数字三来表示。好吃的橙子也来了，请你数一数，它有几个？又可以用数字几来表示它的数量呢？数一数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五个橙子，我们可以用数字五来表示。再来看，这里又有几个？数一数，可以用数字几来表示？小朋友一眼就发现了，可以用数字二来表示。请你观察一下，这里梨又可以用数字几来表示呢？数一数。这个时候不仅可以一个一个数，我们还可以两个两个数。二、四，四个梨，我们可以用数字四来表示。继续。这些好吃的苹果，你看一看一共有多少个？数一数吧。用刚刚的办法自己数一数好吗？数完之后，你发现
数量总共有几个？一起来看看吧。用数字9来表示这九个苹果。你数对了没有？数对了，那真是了不起了。好，现在我们用一些小的口诀来学习一下今天的这一些数。一头牛，两匹马，三条金鱼，四只鸭。一起说。5棵树，6朵花，7支彩笔，8幅画，9双筷子，10把叉。你有跟着老师一起来说吗？真是太棒了。小朋友们，你都学会了吗？学会了，给自己竖起一个大拇指吧。今天内容就学到这儿。下一节课，我们再继续来学习。